我们把葱段垫底，第一是增加它的香气啊，第二是我们这个粉丝有点容易扒锅，所以我们把这个香葱放在这儿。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活人居的美食空间。我们的宗旨是给你爱的人做一道爱吃的菜。天凉了啊，天凉了，今天我们做一道根据粤菜海米粉丝节瓜包来演变的一道菜啊，海米粉丝冬瓜包。那介绍一下食材啊，这道菜呢，其实本来我是想做海米粉丝节瓜包的，但是市场上没有。哎，我们突然看到了一个，你看冬瓜，其实这个跟节瓜还是比较像的啊。那我们就把它当做节瓜来做。然后这个粉丝我们已经浸泡了啊，就是用冷水浸泡15分钟。香葱，这是鲜的香菇，也可以拿干香菇胀发之后用。这是海米、姜、蒜，食材就是这样。那现在加工食材啊，来，削皮刀，小米要想要，主页有个微啊。可以加一下。陈庆老师说了，这个削皮刀是世界上最牛的削皮刀啊！节瓜基本上是这个的一半，这个要是冬瓜的话有点多了，我们从中间给它一开啊，你看，就是这个冬瓜也是非常棒的啊。那我们削皮，你看这就是不一样啊，是不是？太快了！哎，真的快的我都无所适从了。为什么刚才是那种举动？我刚才感觉我刮反了，从这边开始刮就会更好刮一点。烹饪的时候，其实真的要讲究方式方法，有的时候方法对了，事倍功半，事倍功半，事半功倍。不，给我食材特写，我这个时候你给我特写干嘛？如果要是方式方法不对，事半功倍，哎，又说错了，事倍功半。不管了啊，好，现在我们削完了。清理一下砧板，把这个洗一下，马上回来。好，摄师，这个冬瓜回来啊，我们就把它切丝。我不能确定它里边的籽的稠密度，因为这种冬瓜还真是没用过。来试一试啊，到这儿有籽的部分，其实它这个籽感觉是很嫩的。来，能不能感觉一下？如果要是节瓜是一样的啊，一样的切法，节瓜的籽是不用挑的。这个冬瓜我觉得这个籽也不用挑了。这个切丝呢，稍微这个丝切的粗一点啊，这个丝不能切太细了，切太细了会怎么样？对，一煮就没了。好，基本上就是这种状态啊，就是顺着它切就可以了。稍微有一点长，是不是？长就多吃点，不是多吃点，其实它一煮它会收缩。好，基本上就是这样啊。来，我们放到一个大的马兜里。这道菜呢非常简单，你随便问一个广东人，你说海米粉丝节瓜包，他们肯定会告诉你这个是他们在家会经常吃的。这道菜呢，我们学厨的时候呢会做的非常多，但是现在很多粤菜餐厅也都没有了。不重要，我们来把它完美的复刻出来。那接下来香菇啊，鲜香菇，干的香菇也可以啊。最初做这个菜的时候，其实用的是胀发的干香菇，但是我觉得市场上有这种鲜香菇，我觉得也挺好。这个也是给它切丝，但是不用特别的细啊，这种给它1开2就可以了。就是有的再厚一点的香菇，给它1开3，我们给它切丝，不用特别细啊，就是这种状态就可以了。这种香菇有一个最大的问题，你知道吗？啥问题？很容易碎，你看到没？它那个边缘的部分，所以我们还是稍微的给它挑一挑。就是它放在我们的这个包里，有的时候就是你猛地一看，感觉像有脏东西似的。好，就是这种状态。那接下来我们姜呢，我们给它切姜丝。这个姜丝呢也不用太细啊，喜欢吃姜呢可以多放一点，不喜欢吃姜呢少放一点。我觉得这个姜跟这个海米它激发出来的这个香味是独有的，这个是我的一个欢喜啊，所以我这个姜稍微的多放一点。然后除了姜之外，蒜呢怎么办？拍，必须要拍啊！我们有这么好的刀，为什么不拍？蒜末啊，我们不是蒜蓉，所以要稍微的粗一点点。蒜和姜可以放在一起，小葱就可以给它切稍微的长一点的葱度。这个葱度我们另有他用，它并不是料头里边的一部分啊。我们把这个小葱度来放在一起。好，基本上就是这样，食材加工完毕。稍微等一下，还有一个，哎呀，我的无敌剪刀，哟，怎么坏了？这是我们的一个设计啊，有我们的 logo， 是不是？菌，来，这个啪一搭。成功了啊！因为这粉丝有点长啊，我们给它剪2刀吧。好，剪2刀，这个加工就完毕了。好，给我一个镜头，摄影师，第一个是这个刀，第二个是剪刀，想不想要？主页啊，加微，成功了。食材加工完毕，马上开炒。我们现在开始烹炒啊！现在先把火打开，炒锅烧热。炒锅烧热之后，我们倒入植物油，油相对来说稍微的多一点点。我们第一步煸一下海米，我们把海米的香气给煸出来。好，
油稍微多一点点，其实也是为了煸这个海米啊。海米相对来说也是挺吃油的。怎么说呢？我们买的海米就剩这么多了，所以我们全给用了。家里边呢，其实做这一个菜放一半就够了。今天这个海米可以说自由了啊！随着这个海米里的水分逐渐的释出，它一干，你看这都是有危险的呀，这是不容易，不容易。好，这个时候我们把香菇可以放进来，煸一下香菇。这个时候我们把蒜蓉和姜丝放进来。这个时候我们烹一点料酒啊，倒的有点多呀，放了都放进来。来，我们把原则上应该是节瓜啊，我们现在放的是冬瓜，来炒一下。我们这个菜呢是半汤菜，它不是汤，它也不是完完全全的菜，它是有一半汤和一半菜在里边的，所以倒入我们提前准备好的开水啊，这个时候可以开一下大火，水量基本上没过我们的所有的食材就可以了。这个菜呢有两种做法啊，一种呢就是可以我们不用放老抽或者是酱油，没有颜色的是一种，还有一种就是可以放生抽、老抽。这是你喜欢是有颜色还是没颜色的？带点颜色吧。好，那我们也不是现在带啊，待一会儿我们来调味。现在我们可以把锅盖盖上，稍微的煮3到5分钟。这个3到5分钟，其实我们是根据这个节瓜或者说我们今天的这个小冬瓜的成熟度来决定的。好，摄影师多长时间了？有5分钟了吧？够了。好，来我们开锅盖看一眼啊，1、2，走。哇，那现在我们要关一下小火啊！你看现在我们这个汤色是不是已经奶白了？对。你知道是因为什么吗？海米。哎呀，可以啊！现在开账号吧，所以我们现在该调味了啊。其实我们刚才之前呢放的是清水，原则上呢放骨汤或者鸡汤。来，我们没有骨汤和鸡汤，我们来点鸡汁啊，这个鸡汁是非常棒的。来。没有也可以不放啊，就是我们来放一点鸡汁来提升它的鲜度。这个鸡汁它也是有咸度的啊。刚才摄影师你的提议直接就给你否了吧，不要颜色了啊。那但是我们可以来一点蚝油，蚝油大概来半勺，再来一点点盐啊。这个盐大概在1/4勺少一点，大概1/5勺吧。我尝一下这个汤的味道，太鲜了，就是这个汤太鲜了。开一下大火，我们煮冬瓜和这个香菇，然后这个汤一起，我们大概是5分钟左右。这个时候我们刚才说了是海米粉丝冬瓜包，对不对？来，我们这儿有一个包，把火打开，把包相对来说烧热，把粉丝放进去，粉丝放进去煮1分钟。这个粉丝其实有一点点多啊，不用放那么多粉丝，要不然我们都放进去吧，要不然这点干嘛用？你也别打包了，好不好？OK， 这时候开一下大火，这个粉丝进去之后也是有点吸水的，你看现在是这种状态，看。有一点晶莹剔透，其实现在吃是刚刚好的。好，摄影师来看一下我们这包烧热没有？可以了啊，往里面来一点点油。刚才我们的葱段干嘛用？这时要立功了啊！我们把葱段垫底，第一是增加它的香气啊，第二是我们这个粉丝有点容易扒锅，所以我们把这个香葱放在这儿。来换一下位置，来我们把这个包放在这里。现在我们要把我们这个放进我们这个包里。有没有感觉？挺不错呀！哎呦，绝了啊！现在我们把这个包盖盖上，可以再焖它一下，围着这个锅边来烹一点点料酒啊，烹一点料酒，烹一点点料酒。我们准备出锅了啊！我们开一下大火，你看这个包，这个热气已经起来了。好，现在关火，我们放到我们那个砧板上啊。来，我们马上要打开锅盖，1、2。哇，这个时候我们来一点点香油、胡椒粉。哇，这个时候可以上桌了。哇，这个香气立马就又出来了，是不是？哇，我们这个刀归签啊。怎么说？这个我实在是端不起来啊，太棒了！这是半汤菜，甚至来再给一个特写，因为你看它汤并不多，感觉一下看我们的粉丝也是晶莹剔透。天凉了，其实完全可以做一道海米粉丝。我们今天是冬瓜包 ，OK， 成功。你学会了吗？学会了，别忘了给你爱的人做起来吧。喜欢我们也别忘了给我们点赞关注，一键3连，这对我们非常非常非常重要。今天就到这里，明天见，拜拜。太鲜了，真是1、2，走喽。